还有10来天就要过年了，为了在年夜饭的餐桌上多道菜，我在网上学了个口味豆腐。做这道菜很简单，准备一块豆腐，咱把豆腐切成2厘米的厚片。咱把切好的豆腐改刀，咱把切好的豆腐码到碗里头。咱切点葱姜，调个料汁，放点葱、姜、辣椒、花椒、大料、盐、味精。咱用温水把这个料汁泡上15分钟。咱把腌好的料汁舀到碗里头，咱把口味放到锅里蒸5分钟。咱把这个汁儿来滤出来，咱把滤出的汁儿勾个芡，咱喜欢吃辣的放点辣椒酱。还是你这个口味豆腐就是好吃，搁油也不花，想吃的自己来啊。